诗经少兰引其雷，四川方言吟诵，王志平先生吟诵调，王传文吟诵。引其雷啊，在南山之阳哦，何时为师，莫敢回荒，真正君子贵在引其雷，在南山之侧，何时为师，莫敢荒兮，真正君子贵在引其雷啊，在南山之下哦，何时为师，莫回荒处，真正君子贵在。